这是一个床头柜和这个衣柜是连体的。那床头柜有了，床也得有。接下来呢，我就教你做个床。这个床呢就是这样的，这是从上面看，这里啊全是活盖，这全是活的，一块一块的，全是分体的。这一个是一个抽屉，在这个。这里是抽屉，这是床尾，这是床头，床尾这里往这边是2个抽屉。它的长度是2米，宽1.8米啊，一个标准的一个床。这是侧面，这里是抽屉那一面，然后这个位置有一个围子，这个围子呢是凹进去，这个是突出的，然后这一个侧板要比这个面高上来那么1公分或者是15个都行。为了就是挡床垫子用啊，基本上就这样吧。这个床是不是感觉有点熟悉啊？看过我视频的朋友应该都知道，我前几期有一期是做了一个床，和这个是一模一样的也不是说一模一样，大致上差不多。那现在呢，我就得把这一个床把它的用料给它算出来，需要裁多大的板。那这个床呢是这样的，长2米，宽1.8米，然后这是分成8个空，靠床尾这里这2个空，这是抽屉，做2个抽屉往这面拉。也就是这里是2个抽屉，是俩抽屉往这边拉。它的高度呢是420，房主要求的是420。这个420呢是包括面，包括腿，包括底下的底儿，还有包括这一个侧板。对，这里是从床尾那里开始看，这里做完事以后还有一个板是这样的，这一块板高于这一个面15个。也就是说把这个床垫子下到里面，被这个板给挡住了，是这样的。其实这个床很简单，我们现在只需要做2个2米长900宽这样的两个箱体就行了，做这样2个箱体就行。现在直接把这个料给它算出来，这个是总高420减掉上面这一个出来的这个15，还剩405，然后减掉一个面，一层底儿一层腿这是53，405减去53剩352就是350。我们现在裁板裁的就是350。现在这几块板，这几个横板，它的宽度是350，然后它的长度就是900。现在先算一下这个板需要裁多长，2米这一个需要1条、2条、3条、4条，这个是2米乘以350，370，这个是等于4条。那为什么要裁370？刚才不是算了350吗？这个是这样的，这是侧面，这板钉上以后，这里留了一层板也就是2公分，2公分完事把这个底儿钉上以后，钉上底儿和这里是平的，就这样的，它就变成了370，它就370，这一个宽度是350，这样是2米乘370的等于4条然后就是中间的横板是1、2、3、4，一个箱体里面有4个，这一个是条，上下板子条，这个是900减掉2层板还剩865乘以350等于这一个床是8条，然后这一条这个是60宽，865乘以60等于2条，然后下面的这里是100，这个底下这个条需要裁110，865乘以110等于2条，然后最外面这一层这个板暂时先不裁它，最后再裁，先把这些给它裁出来。
哎，这家伙这些板儿终于裁完了，裁了3个小时，板儿裁完了啊，这是2米的，2米的这是8条，这里865的，这是16条，这总共这是2个床，2个床的料。那这8块长的这是侧面的板，需要4面封边。现在把这几个给它封上，已经封了2面了，还差2头。那这几块板的边儿已经封完了，4面封，封完的效果还挺好。这些板是中间的横板，现在把这些板给它打成2合1。这个板打2合1就打2个，一头一个。这一个2合1最大的作用是定位然后这下面是有一块裸露出来的。如果说你不打2合1的话，拿螺丝拧这里会露出来。如果你往上拧，这一块就没有钉子，然后它就不怎么稳，不怎么结实了。所以还是打成2合1吧。这8块板，这是这个床的侧板，长度是2米，宽度是370。这8块总共是2个床，现在就把这个空给它分出来，这个就简单了，500一个，平均分4个。这里第一个500，然后1米1.5米，正好是2米，就平均分4个，正好是500。好了，现在准备工作已经做完了2合1都打完了，现在就把它给拿过去，给它组装上。
这个地方要注意，这个钉子不要太往下了，太往下的话，这个钉子会露出来，会盖不上。我这里是留的是100，这里这10公分是露出来的，再从这个线往上还有一块板，这些钉子就看不到了。现在这些尺寸知道了，然后面儿和底儿，这个床的面儿它的大小就是一块一块的，一个床上是8块，它的尺寸是900乘以500，这个是等于8，然后底儿，那它的底儿是1.980米乘以865，这一个床上是2块。这个面呢，你不用小太多，实际上你就做正好的就行，900乘以500，一块板让它小那么半毫米就行，不能再小了，做正好就行。这些板呢，这是4块，这4块板，这是床的底，这是底儿，1.980米乘以865的，这是4块。这些呢是床的面，这总共现在是8条，等裁完了以后总共是16块。它的尺寸是900乘以500，成活以后的尺寸。这个面的板还没有封边，我只是把它给裁出来了，暂时先不封，等把这个床给它组完了以后，最后再去封它。封完面以后，这顶上还要开一个拉手槽，这里呢还需要钉上一个条，加个条。如果你不加条的话，这个底板就没有地方固定了，你需要从正面这么钉钉子，但是这样钉子就露出来了。嘿嘿，正好下去了。好了，这个床箱就这样。这个其实挺简单，很简单。你看，没有什么太多的那个需要计算的尺寸。这一个呢，只是一半，还有一半和它一模一样，尺寸大小全都一样。2个都已经做完了。现在呢，这个外面还差一个沿儿，还差了一个圈沿。这个沿的宽度是300，然后长度这一个是2.020米。我现在的这个箱体现在是2米，这个外面的这个沿要长出来一点，最少一层板，我给它长2公分，是2.020米。然后这里还有一个条，这一个木头条呢是80乘以900，这个需要2，然后2.020米乘以300需要2条。现在呢就把这个外面的围子还有这个条给它裁出来，还有这个床的面板也给它裁出来。这个面板的尺寸就是900乘以500。
这4块是侧板啊，就是外面还需要贴那一层，它的尺寸就是2.020米乘以300，这一堆全是床的面板，它的尺寸就是900乘500，900乘500宽，总共这是2个床上的16块。现在呢，我需要把这个拉手的那个槽给它开出来。拉手呢，现在还没有，就直接给它开出来就行了，按照正常的尺寸去开。现在是500，中间取中250。这个拉手槽的长度是92，宽度是16，然后我这个刀头是15.9的，15.9开出来是正好。好了，16块，都给它开出来了。我这个小木头条，它的宽度是33，也就是这一块板，它比这个箱体上来了33，然后铺上面以后，这里还剩15个。这一个它的目的只是为了挡床垫，床垫下在这里头，然后床垫它不来回跑。我留的是15，其实这个不一定非得15，1公分、2公分都行。然后这里出来一个头，这个头是把这个抽屉面关上以后和它是平的。这个沿儿已经钉完了，一圈3面。靠床头这边是没有的，因为这里直接顶在床头上了，所以用不到。下面是这样的，下面10公分，缩进去了。好，这个床呢基本上算是完事了，这里还有2个抽屉，现在把这个抽屉给它量一下，把抽屉做出来。这个抽屉就简单了，就是尺寸都是统一的，那面呢和这面呢尺寸一模一样。现在它的长度是866乘866，那直接才做840，减掉滑道26，还剩840。这个是840乘以480乘以480，再乘以后160，2个床，一个床量2个，尺寸都是一样的。
4个抽屉，一个床上俩，2个床，统一的尺寸随便用，用在哪一个地方都行。